同学们大家好，欢迎大家观看由 SUBINFO 提供的 MOOC 公开课程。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 Photoshop 基础的第三讲。在上次的课程中，大家学习了 Photoshop CS6 的基本界面，如何新建一个文档，以及了解了有关快捷键和像素的相关概念。现在我们就来回顾一下 Photoshop CS6 的基本界面。首先，位于屏幕最上边的是我们 Photoshop CS6 的菜单栏，位于屏幕最左边的是工具面板，菜单栏下面的是选项栏，位于屏幕最右侧的是面板栏，还有最大的一个区域就是我们的工作区。在本次的课程中，我将为大家介绍如何制作一张证件照。在制作证件照之前，大家需要先了解一下常用的证件照尺寸。今天为大家制作的是1英寸的证件照。首先，我们打开了一张照片，它不是一张普通的照片，是一张小猫的证件照。先来看一下这张图片的相关信息。宽度404像素，高度461像素，分辨率72像素每英寸。既然这张照片不符合一寸照片的要求，我们就来把这张照片的图像大小来改一下。点击图像，图像大小，可以看到修改图像大小的一些选项，可以进行一些数值的输入。照片最重要的就是它的分辨率了。一寸照片的分辨率应该为300，那我们如果把它改成3会怎么样呢？我们来看一下，照片变得非常的小。那既然3不行，把它还改回300吧。点击图像，图像大小，把分辨率改为300。点击确定，我们可以看到这张图片变得非常的模糊。那我们想要还原一下清晰的照片怎么办呢？把分辨率再改回去吧。点击图像，图像大小，把分辨率改成100，确定。可以看到这张图片仍然是很模糊。之前我们曾经介绍过一种无论图像放得多大也不会出现锯齿的矢量图，那我们现在就把这张图片进行矢量化。我们先把这张图片恢复到刚才刚打开的时候的样子。点击窗口，里面有一个历史路径，这里面就记录着我们所有的操作。点击最上面的就是我们刚打开这张图片时候的样子了。我们把图像矢量化，就可以避开刚才的那种模糊了。首先，先把这个背景转化为普通图层，只需要双击这个背景，点击确定，我们就可以看到它从背景变成了图层0，旁边的那把小锁也不见了。然后我们点击图层，智能对象，转化为智能对象。这样我们再来试一下。我们更改一下图像的分辨率，改为3，然后再将图像的分辨率改为300。可以看到图像还是比较清晰的。现在我们就把图像的大小改为我们证件照需要的2.54和3.62，宽度2.54，高度3.62，点击确定，这样就是我们所需要的一个证件照的大小了。我们平时用到的证件照外面都是有一个白边的，我们现在就来学习一下如何加这个白边。点击图像，画布大小，调节一下这张图片的画布大小。这有一个绝对和相对，现在相对前面的勾是勾上的，我们如果把这个勾去掉，
我们可以看到宽度和高度变成了和图片相同的一个数值，把这个相对来勾上，就变成了零和零。我们想给它加一个白边儿，我们来换一个单位，换成英寸，宽度给它加一，高度也加一，可以看到这个定位是向外拓展的，画布扩展颜色改成白色，点击确定，我们可以看到这张证件照外面已经多出了一个白色的区域。这个白边显然太大太宽了，我们把它改一下，还是把单位先改的小一点，增加0.1英寸。当然了，制作好的证件照我们需要打印出来才可以变成一个纸质的照片。我们平时看到的一版照片是有很多张的这样的一寸照片的，我们来把它进行一个排版。新建一个文档，上次我们学过用快捷键 Ctrl 加 N，更改预设的内容。我们需要打印的是照片，5×7，确定。这样我们就可以出现了一张5×7寸的一个相纸的大小。把刚才制作好的一寸照片来拖拽下来。这样方便一会儿我们的操作，选择这个三角的移动工具，进行拖拽的操作。只要把它拽到这个刚才新建的文档上，并进把它排列整齐，我们这一版一寸照片就可以做好了。这样一张一张的。拽，进行拖拽有点慢，我们可以摁住 Alt 键进行直接的复制。在进行排版以后，我们就可以看到比较常见的这一版的一寸照片的形式了。我们要对刚才制作好的图片进行保存，点击文件，存储。这里可以修改一个文件名。格式可以进行选择，它默认的 PSD 是Photoshop 的一个工程文件。我们常用的一些照片文档，我们可以改成这个，点击保存，确定。这样我们就可以在刚才存储这张照片的位置中找到这张照片了。我们可以带着这张照片去打印店进行冲洗。我们再来为大家通俗的讲解一下图像的大小、画布的大小，还有文件的大小。图像的大小是指图片的长宽尺寸，比如说多少像素乘多少像素。文档的大小是指这个图片的大小，比如这个图是多少 KB 的。画布的大小指的是在 Photoshop 中铺在图像后面的一张台布的长宽尺寸。在下次的课程中，我将为大家介绍有关选区的相关内容。希望大家利用本课学习的知识，制造一张属于自己的证件照。以上就是我们本节课的全部内容了，谢谢大家。